不卖关子，强推两款全新 SUV， 一款是比亚迪在26日上市的换代车型，全新一代比亚迪唐；一款是哈弗在5月才上市不久的哈弗 H6 红标超豪型，基于 BLP 大型豪华造车平台打造而来的新一代比亚迪唐，在没有上市之前就已经受到了很大的关注。全新的外观设计和高配置都让消费者对它的售价充满了期待，而最终它以 12.99 万元的起步价上市，瞬时让原本对它就有购买欲的消费者沸腾。哈弗 H6 红标超豪型，这款车型的出现可以看作是哈弗 H6 为进一步巩固其在中国 SUV 销量排行冠军之位而推出的一款更加强劲的产品。虽然在外观设计上的改动不大，但是适当的动刀也让它有了焕然一新的视觉冲击，而且更加有科技运动感的内饰也让它博得不少好感。而新车主打的安全性能也做出了加强，不仅车身采用了 3DP 安全技术，更是增加了四项安全配置来加持，而 14.2 万元的售价同样也使它成为了哈弗的热门车型。新一代比亚迪唐售价 12.99 到 16.99 万元新车，摒弃之前老气的外观设计，换上了全新的家族 Dragon Face 的前脸造型，不仅辨识高，而且整张脸也更加的霸气。虽然 Dragon Face 第一次出现在 Sonax 身上的时候就已经被赞美过无数遍了，甚至是一些腻了，但不可否认 Dragon Face E 的设计确实是成功的。尾部的设计虽然已经算不上新颖，但贯穿式的尾灯和尾灯下方标上的 Build Your Dreams 都能让人过目不忘，而且它还通过双层式线条凸显出更多的立体感。尺寸方面，这款车的长宽高分别为 4871/941/720mm， 轴距为2820毫米，相对于上一新的产品有一定的提升。内饰同样是采用了全新的设计，而最吸引人的则是它 12.3 英寸的液晶仪表盘和 12.8 英寸的中控触屏。更加炫酷的是，中控触屏是可以进行旋转切换角度的，而且旋转起来不会生涩，阻尼刚好。动力方面，新一代比亚迪唐搭载 2.0T 涡轮增压发动机，这款发动机的最大功率为205马力，峰值扭矩320牛米，传动系统部分匹配的是六速自动变速箱。哈弗 H6 红标超豪型售价 14.2 万元新车的外观并没有太过颠覆的改变，仅是在一些细节上做了调整。雾灯采用了全新的 C 字形设计，而且加了镀铬的装饰，更加的时尚。同时新车还换上了 LED 大灯，使得整车都得到了提升。车尾部也经过了重新的设计，线条更加的柔和，用曲线营造出了更加动感的层次。尾灯也进行了一个细长的处理，看上去更的犀利年轻。同时尾部的下包围还进行了一个熏黑的处理，加上双排气管，运动感更是呼之欲出。内饰依然是采用辽纺古琴的设计，这个设计也使得整个中控看上去更加有流线层次感。同时中控台采用了偏向驾驶员的设计，更加方便操作。其实这款车型最大的亮点是它在安全方面的升级，除了车身采用了 3DP 安全技术来进行全方位防护以外，其还增加了包含半自动泊车系统、 ACC 自适应巡航系统、360度环视系统、 FCW 前碰撞预警系统加 ABB 自动刹车系统在内的四项主动安全配置。动力方面，哈弗 H6 搭载 1.5T 2.0T 加七速双离合变速箱的动力组合，其中 1.5T 发动机的最大功率为169马力124千瓦，峰值扭矩为285牛米，2.0T 发动机的最大功率为197马力145千瓦，峰值扭矩为345牛米。